要一直讲我的比赛经验，这是我的经验，又不是你的经验。第一圈结束了，我们要进入第二轮了。第二轮就可怕了，刚刚你们已经选择了招式位的强碰了。来，我们第二轮的第一题 ，Brain Buster vs Spine Buster。OK， Zeta 还是选 Brain Buster， 那 Sky 呢 ？Brain Buster。Brain Buster， 那我也是 Brain Buster。Spine Buster 是有机会让你的脑袋撞击地面 ，Brain Buster 是不管怎么样你的脑袋都会撞击地面。然后你的脑袋弄到的话，你的 spine 还是会弄到啊。对啊，没有错。那这一题就是我们一样，是我们的 Brain Buster 就胜出。那我们第二圈、Death Volley Driver vs Power Bomb。嗯，好 ，Sky Power Bomb， Power Bomb。哦，为什么？想起曾经被支配的恐惧，你要想起那个两公尺的大喷水。可是你要想如果这个选手，如果这个选手 Big Sam 抓着你，然后两公尺的 Death Volley Driver 呢？这个出现再说嘛，我再再带一次，我再选这个。Zeta， 我还是 Death Volley Driver。有原因吗？这两个招式都是你刚刚选择比较可怕的招式。那为什么 Death Volley Driver 比 Power Bomb 更可怕？他就是 Driver 戳到你的头上，最少 Power Bomb 你有一点机会去打瘦身。因为 Power Bomb 还是有机会打出瘦身刀法的，但是 Death Valley Driver 基本上就是这样下去了。对，那我的选择呢，也是 Death Valley Driver， 就跟我刚刚讲的一样，Fuck you， 阿勇狗。不是因为那个太痛了，那个下去之后真的眼睛会白一片，那个没办法啦。下一个，下一个出现喽 ，Zeta， 你会很难选哦 ，Tombstone Power Driver vs Gotch Style Power Driver。Driver 跟 Tombstone Power Driver， 思考一下，我也要思考一下。2000 years later， 两位都好了吗 ？OK， 好了，好了，来 Zeta， Gotch Style， 这个就很令人惊讶喽，为什么是 Gotch Style 呢？因为我觉得他这样子离你跳过来这样子比较危险，因为 Tombstone 最少他是直直这样子下来的，一点点机会去控制，我觉得这个跳的动作呢，你会不小心松啊，还是什么东西，然后做没有弄好，做脖子做完全头是砸到里面的。OK OK。可是 Tombstone 虽然也是很危险啦，最少你有一点点时间去看说你跟地多远。就是 Gotch Style 这个。就那个招式在下去的瞬间很突然 ，Tombstone Power Driver 在施用的当下，可能还会有一点时间让你反应。盖的答案呢 ？Tombstone， 来哦，出现分歧了。怎么想呢？我不喜欢倒立。Tombstone 是倒立，啊 ，Gotch Style 也是倒立啊，它有一点弯曲啊。所以你只是不喜欢完全倒立过来，是不是？对啊。所以危险 Brain Buster 啊！你好好猜哦！有看到这支影片的所有台湾的选手，不管是台湾的选手还是外国选手，只要有看到这支影片的选手，以后只要对到那个 Sky， 任何的倒过来招式全部用。退休了，退役了，退役了，退役了。那个 Sky 在这边，先跟大家说一下，谢谢，新年快乐。原来你说的失业是自己让自己失业啊？咋了？你在那还有地方住吗？可以过去美国吗？我的选择呢是 Tombstone Power Driver， 我的选择 Tombstone， 因为。跟你没关系啊，走开啦！没关系，跟你没关系。Gotch Style 的 Power Driver 呢？虽然他的确是下去的时间比较难抓，但是就我的想法，这两招我都吃过。Gotch Style 他下去的时候，虽然说对手的那个腿会紧紧夹住你的那个头嘛，就是一拉起来都在下去，但是他这个下去的时候，因为对方的那个双腿会。跟你的头同时接触到地面，所以他会，我觉得在这个当下，虽然你什么事都不太能做，但是他那个腿下去的时候，他那个冲击力，就我在招式上面的实感，我会觉得没有 Tombstone， 因为 Tombstone 他就是踮脚起来之后往下插，那个杀伤力在瞬间的感受性下面，我觉得 Tombstone 对我的颈椎杀伤力再更大一点点。不管怎么样，我都没有办法做出有效的瘦身，把那个冲击力抵消掉，所以我会选择 Tombstone Power Driver。这一题的胜出的是。
我们的 Tombstone Power Driver。不过这两招的杀伤力都很大，真的是不要觉得好像哎、欸，我们选择了这个，另外一个就没什么，好可怕的。来下一题，哎、欸，下一题也很有趣喽，下一题也是准备要进入决胜圈喽。下一题是 F5 vs Tiger Driver。Tiger Driver。哦哦，这么快。对手 F5 虽然是很高，可是你就直接。好，那 Sky 呢？你忘了你十年前被制片的恐惧？靠！不要再讲这个了，不要一直讲我的比赛经验，这是我的经验，又不是你的经验，奇怪了。你在那边现场看到，对你幼小的心灵造成了什么影响？是不是？到我的选择了，Tiger Driver， 十年前。你忘了你十年前被制片的恐惧 ？Shut up！各位，我们现在选出了四招咯，四招已经是我们的四强咯，很有趣了。第一个是我们的 Brain Buster vs 我们的 Death Volley Driver， 难了哦，两位难了哦，思考一下，我也要思考一下。Day two， 请我们的 Sky 先讲 Brain Buster， 为什么？奥利，那 Zeta Driver 是最可怕的 Death Volley Driver， 这一题我会选。Death Volley Driver， 为什么呢？因为 Brain Buster 他其实在下去的时候，他虽然是垂直落下的招式，但是因为他下去的时候拉起来下去的瞬间，你在接触地面的瞬间，你是有机会用你的比如说肩膀啊，用你的背啊这些地方去打好瘦身，把这个伤害抵消掉的。但是如果 Death Volley Driver 这个招式在下去的时候，对方是死命的抓住的话，你是没办法做任何动作的。虽然说啦，有些我看过，有一些就老选手在使用那个垂直落下的那个 Brain Buster 的时候，也是死的抓住对方。但是不管怎么样，我觉得 Death Volley Driver 对我来说还是稍微有点恐惧啦，好不好？所以这一题赢的是我们的 Death Volley Driver。好，下一题。哟，小兄弟，来看旁边就是你。你喜欢这支影片吗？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在继续看影片之前，记得按下订阅以及小铃铛支持本频道，让我们创造出更多热血有趣的内容吧。是我们的 Tombstone Power Driver vs 我们的 Tiger Driver。果然耶，进四强的几乎都是 Driver。很多观众其实会不理解这个杀伤力的差别，但是对于我们这些职业摔跤选手，我们真的吃过的话，我们真的是完全能理解他的杀伤力在哪个地方。那 Tombstone Power Driver 跟 Tiger Driver， 来两位。Tiger Driver， 两个这么快都选出 Tiger Driver， 为什么？他跟 Tombstone Power Driver 的差异是什么 ？Zeta， 万一我今天是 Tombstone 的话，万一我觉得太危险，我手就放开了，我是直接挡了。万一真的需要的话， oh. 可是另外一个 Tiger Driver， 你的手是被绑住的，你要挡都不能挡。对。Oh my god。换我了哈，我也是 Tiger Driver， 因为呢，我会这样讲的原因，其实跟 Zeta 有很大的相同之处。对于职业摔跤选手来说，如果你有办法可以有效的打出瘦身的话，其实大部分的招式我们都可以就是很有效的把他的一些冲击力化解掉。但是 Tiger Driver 没办法，如果是914的话，你就是只能用颈椎硬吃。你没有办法做出任何的反应，这个就是真的职业摔跤选手会给你的答案了。因为 Tiger Driver 对方死死的抓住你两只手，那样的状况之下，你是没有办法打任何瘦身的，你就是只能硬吃啊。这是我选择 Tiger Driver 的原因。所以刚刚 Tombstone Power Driver 跟 Tiger Driver 都是两个很知名的招式，但是我们三个选手一致就直接选择 Tiger Driver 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好不好？因为两个招式有所比较的时候，就会出现了决定性的差异。太好了。我们进入了最终决胜的两招 ，Death Valley Driver vs Tiger Driver。这个要思考，我也要思考一下，我要思考一下我曾经在擂台上吃过的样子。谁的 ？Tiger Driver。Tiger Driver。好 ，Sky。关键性的一票 ，Tiger Driver。Tiger Driver。由我来说的话呢？Tiger Driver! Tiger Driver! 我们来思考一下，这个都是你有当下看过而且也都吃过的，那我们就不要再讲刚刚那个十年前片段那个烂烂答案。Tiger Driver 真的，如果真的很垂直很难护身、欸、Tiger Driver 真的太难护身，那 Zeta 呢？真的 Tiger Driver 是没办法护身的。我的答案呢，我都吃过，好不好？我都吃过的状态之下 ，Death Valley Driver 就是他在下去的时候，虽然我是被死死的扣住的，但是他毕竟有一个这样子滑下去的形式，所以他在插下去的瞬间，
如果有人像烈火这么鸡掰，会整个连他的重量都压下去。但是 Tiger Driver 他直直的拉起来之后，瞬间下去，他是把他自己的施招者的身体往前倾，他也把重量直接加压在你的颈椎上面。这个下去的冲击力真的是，真的是很难想象啊！就一般人真的非常非常难想象。我们今天所做出的选择，就是我们十六招最后的冠军，就是我们的 Tiger Driver。真的真的太可怕了！来，各位，就是我们的三位选手，职业摔跤选手在这边选出了，从这十六个抛摔招式选出了最可怕的招式。因为职业摔跤的招式量非常的庞大，一定会有一些遗珠，我们没有把它排在这十六招里面。那如果有任何你觉得应该要在榜上面，但是没有出现在榜上面的这个招式，欢迎你在我们下面的留言区告诉我们，也可以诉说一下我们今天讲述的这些招式，就你们观看比赛啊的一些想法，可以把想法留在下面，让我们知道。下一次呢，我们或许会再做出，比如说打击技啊，或者是关节技这方面的一些残酷二选一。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的话，记得留言、订阅、分享，也不要忘记按旁边的小铃铛。那我们 Zeta 下次什么时候有机会再回到台湾呢？希望2022年。2022年，那我们 Sky 什么时候会隐退呢？现在。最后提醒大家，以上所讲的所有的职业摔跤招式，千万千万千万不要在家里自己学习模仿。Don't try this at anywhere, OK? 非常谢谢大家，我是二王卡子雅，一个台湾本土的职业摔跤选手，我们下次见，拜拜。我觉得今天这样子，我觉得今天这样蛮好的。Sky 跟 Zeta， 我们下次就是拍打击技的残酷二选一，你觉得怎么样 ？OK。如果是打击技的话，应该最怕你最怕什么 ？Sky？ No blow。No blow。Yeah。那对我没用啊。